大家好，我是三喵，鞋猫上岗。最近啊，这个乌克兰在争取军演方面取得了一个非常非常大的成绩。您还记得当时泽连斯基去访问美国之后带回来的18亿美元的军援大单吗？当时那一笔已经算是很大的了，但是这一次更大的来了。美国啊，前几天说要给乌克兰28亿美元的军援大单，那么现在呢，说是要给乌克兰和所有被俄国威胁的国家37亿美元的军援，其中给乌克兰的有30亿。这里面最令人瞩目的啊是 M2 布莱德利步兵战车，哎，这个东西终于给乌克兰了。那么今天我们来聊一聊这个战车。有人说，怎么样？美国之前不是给过乌克兰装甲车吗？美国之前不是给过乌克兰悍马吗？你给个这个步兵战车有什么值得好奇的？哎，这个是非常非常值得聊的一个事情。就是你看它的这个主语是战车啊，你看那个悍马，它是这个人员输送的一个车，它没有任何的装甲防护，所以啊，轻武器就能够对它构成威胁。之前美国也给过乌克兰 M113 这种人员输送车，这个东西啊，它是履带式有装甲的，可是这个 M113 它的武器只有一挺机枪。这个 M2 你看我画一斜杠 M3 它叫布莱德利嘛，它大概长这样，我手头没有做好的模型，我有一个这个模型的这个峰会，它长这个样子啊。对，你看它这顶上就不只是一台机枪了，对不对？它有一个炮塔，而且这边还有这个陶式反坦克导弹发射器。那么人员输送车跟步兵战车有什么区别呢？我们知道在战场最前线的时候，之前我做过一期节目论证坦克是不是有必要的，非常有必要。虽然啊，你像那个自行火炮 AS90 包括 PVH2000 这些火炮可以在后方，包括凯撒可以在后方去投射火力，可是啊，在最前线你要攻坚的时候，步兵是需要装甲防护的。那么坦克当然是能够给步兵提供装甲防护，而且在最前线你要面对这种敌方最猛烈的直射火力。这里有个概念，直射火力，直射火力一般就是几公里之内，它不太会是那种榴弹炮那种，或者海马斯那种动辄就是几十公里这种样子，就是几公里之内目视范围之内直接一发炮弹过去，那么发现即摧毁，这样的直射火力。面对这样的直射火力的时候，悍马车包括步兵没有任何的生存能力。那么这种人员输送车，装甲人员输送车啊，多多少少能够给这些步兵们一点点防护 M113， 但是它的火力太孱弱了。有人说这个人员输送车要什么火力，是非常需要的。当这个人员输送车到了战场上，如果突然面对敌人的时候，光靠一挺机枪能够压制的敌人，跟你有一门机关炮能压制的敌人，那完全不是一个数量级。其实啊，第一个步兵战车还不是美国人搞出来的，是苏联 BMP 系列 BMP1 这个步兵战车上面装了一门主炮哦。这门主炮它可比这个机关枪这个杀伤力要大得多，甚至当 BMP1 遇到坦克的时候是可以一战的。于是啊，在这样的背景之下，美国开发了他们自己的步兵战车。也就是有了这样的步兵战车之后，这个步兵战车还是有人员输送车的功能，但是它在战场上遇到敌人的情况下会比这种人员输送车要从容的多。那 M2 步兵战车啊，我们一般来说，一般一个战车是火力、装甲、机动啊这三方面来讲。我们先来说它的火力，它装有一门25毫米，当然我这个是 M3 嘛，我也说过，它装有一门25毫米的大腹蛇，或者说这个 Bushmaster 吧，这样的一门机关炮。25毫米的这种机关炮，你不要说这个对付步兵了啊，机关枪对付步兵其实是管用的，这个东西对付敌人的轻型装甲车辆绰绰有余。您比如说现在俄国的 BMP。现在的这个 BTR 包括这个 BMD 这些轻型装甲车辆能够被这门炮打成筛子，那如果说普通的步兵或者说这个 M113 遇到这种 BMP 的时候，那是没有办法的。但是这个 M2 M3 遇到这个就不一样了，可以一战，
甚至啊，这个步兵战车遇到坦克的时候也可以一战。那么美国给乌克兰这样的步兵战车的同时，肯定会把相关的武器配套设施也给它。这里面是有两枚陶式反坦克导弹，只有两枚吗？不，其实它这车里面还能再携带几枚。这个在这个发射筒里面的是两枚。这个陶式导弹啊，其实比起我之前讲过的这个 Javelin 标枪啊，可能是要早一些，对吧？它还是线导的，就是这个导弹发出去之后，后面还带着一根导线，需要去制导操作。但是啊，这枚导弹的威力包括射程都是不容小觑的。一旦这个 M2 或者 M3 啊，就是说 M2 吧，布莱德利遇到敌人坦克的时候，这枚陶式导弹能够精确的命中3750米内的这种装甲目标，所以说面对坦克是完全可以一战的。这个步兵战车火力可以说是非常非常的可怕。装甲，这个步兵战车 M2 啊，它有很多很多的改进 ，M2、A1、A2。这个最早的 M2， 它的这个装甲是很贫弱的，铝合金嘛，这样的这个铝板衬着。后来啊，这个发现这个铝合金不行，我又在后面前后包括侧面加装了很多很多的反应装甲。理论上讲 14.5毫米的这种机枪子弹 14.5毫米，像那个苏俄的那个德式坎那个机枪是打不穿这种步兵战车的，也就只有那种炮能够打穿这种步兵战车。那有人说，三明，你这个步兵战车既然跟对方炮战的时候占不到优势，那这个装甲岂不是还是很贫弱？哎，步兵战车不是那样，真的是跟人去寻求炮战的机会，只不过是当遇到对方一个比较强大的目标的时候，他可以通过自己的火力和机动有活下来的机会，不是真的让人去硬莽的。当然还有机动啊，我们说履带式车辆它的机动不会差到哪儿去，它可以在二维的路面上去行驶。而且这个 M2 当时在设计的时候就考虑到同美国的 M1 安布拉姆斯坦克协同作战这样的问题，它的最高时速能够飙到66公里每小时。所以说这个步兵战车它的装甲和机动还包括火力，尤其是火力这块比之前的 M113 是要强到不知道哪里去了。而且这 M2 啊是参加过实战的海湾战争，那很多人都是知道的。海湾战争当中，后来有人说有五款明星武器，什么呢？阿帕奇武装直升机、 A10 攻击机，然后战斧巡航导弹，还有 M1 A1 坦克，还有一个您可能没想到，就是这款布莱德利步兵战车。你看它的排名甚至比 F117 什么的这种都要靠前，怎么会是它呢？这有一个传言啊，说这玩意儿击毁的坦克比 M1 A1 还要多。有人说三彪你别骗我，这个不是只有这么一门孱弱的机关炮吗？怎么可能击毁的坦克比 M1 坦克还要多呢？这个其实是一种误传，它只不过是发生在1991年2月26日的一次战斗当中。当时啊，这个美国的装甲师里面的这个 M2 跟 M1 坦克编队的时候，就遇到了伊拉克的共和国卫队师的 T72 坦克。别忘了，这个 M2 除了这门机关炮以外，可是有陶式反坦克导弹的。这枚反坦克导弹是能够在远距离击杀坦克的。那么当时这个 M2 布雷德利就在远处击杀，用这种陶式导弹击杀掉了29辆伊拉克的 T72 坦克。当时那个 T72 坦克被击杀还被以为是啊，这个苏联给的伊拉克的都是猴板，对，真要是苏俄士兵自己操控断不至于如此。我想今年大家应该都把嘴给闭上了吧，对不对？当然你要说这个击毁了29辆用陶式啊，击毁了29辆伊拉克坦克，这话也不对，应该是28辆，因为还有一辆是近距离被这个25毫米的机关炮给打爆的，对吧？坦克嘛，前面的装甲是很厚的，侧后的装甲比较薄，如果这辆坦克不幸被 M2 绕到后面去近距离的用这种机关炮去扫射的话，等待它的只能是发动机着火这样的灭顶之灾，然后就好吧，
T72 坦克向这个 M2 布莱德利将军脱帽致敬啊，脱帽致敬是二战时候这个虎式坦克打那个 T34 坦克的时候，那 T34 嘣炮塔就飞掉了，对吧？ T34 向虎式坦克脱帽致敬啊，现在是这个什么呢，这个 T72 坦克向布莱德利将军脱帽致敬。在那次战斗当中， M1A1 坦克是击毁了28辆伊拉克的坦克，那么这个布莱德利击毁了29辆，只有那一次啊，布莱德利击毁的坦克比 M1A1 要多，但是已经可以看到 M2 布莱德利这个步兵战车它可怕的战斗力了。那么损失呢，对吧，整场海湾战争这个 M2 步兵战车损失了20辆，有人说哎呦这也挺多的吧，对吧，我跟您说17辆是毁于这个友方炮火 friendly fire， 真正被敌人击毁的只有那么3辆，由此可见这个交换比还是非常非常可观的。而且啊，当这个 M2 和 M1 配合作战的时候，很多时候 M1 还得依靠 M2 的，因为它这个 M2 的这个炮手跟车长的这个瞄准距啊，最大可以到12倍这种放大倍率，而 M1A1 坦克最大只能到10倍，也就是说可能在 M1 坦克没有发现敌方目标之前，这个 M2 已经发现了敌方坦克或者各种目标，然后及时通报 M1。 所以从某种程度上来讲啊，在海湾战争当中，只要是跟 M2 协同作战的 M1 坦克，它击毁的每一辆伊拉克的坦克装甲车辆背后可能都有这个 M2 这个布莱德利战车，这种步兵战车这样的功劳，对吧？由此可见这款步兵战车比起之前美国给乌克兰的各种武器比起来，那是有一个质的飞跃，这已经是一个进攻武器，已经可以让乌克兰军队去执行有限度的攻坚战了。只要俄国人在这里没有坦克，那这种步兵战车基本上可以说是神挡杀神佛挡杀佛。有坦克怎么办？不要紧啊，乌克兰不是还有无人机的吗？它可以精确的知道这种坦克的位置，而且这种步兵战车它的应用非常灵活，你可以把它当成一种侦察车使用，对吧？我侦察到对方坦克的位置，那么当时美军是把 M1 和 M2 之间是有这种无线电通信的这种网络联系，那么乌克兰它自己也有这种各兵种之间开发出来的这种无线电网络通信的这种系统，那么有可能这种 M2 这种布莱德利会跟乌克兰的这种坦克之间会有这种协同的通信机制，那么当他发现了这个老远距离发现俄国坦克的时候，可能乌克兰这边的坦克或者乌克兰隐藏在后方的凯撒或者 PVH-2000 就会把俄国的坦克给点名。而且呀，这个 M2 你要说起来要对付的俄国坦克会是什么呢，阿玛塔你就不要指望了，这玩意儿隐身着呢，对不对？ T90M 俄国现在还有多少辆啊，可能他对抗的 T72 都不会很多，可能会是各种各样的 T62 会更多一点。在这种情况下 M2 它是没有理由在乌克兰战场会遭遇到耻辱性失败的，反而乌克兰有了这样的这种步兵战车之后，它可以攻坚更加灵活的选择攻击地点，而它的这种机关炮放平了以后，大家可以想象一下，拿这种东西打步兵，拿这种东西去打敌人的那种火力点会是一种怎样的效果。那么俄国啊，当然我们说俄国现在军队他现在是防守方，他可以把一些东西给很好的给伪装起来隐藏起来，但是我相信乌克兰肯定会对此有预案，也不会就是贸然的莽撞的啊。这个美国给了50辆 M2 坦克这个步兵战车，这个乌克兰不会贸然莽撞的就一次性在没有侦查的情况下就把这个步兵战车给投入进去，肯定还是谨慎的投入到一个最大可能突破的领域。现在反正这个局势改变了，游戏规则变了，美国给了 M2， 德国紧随其后给了黄鼠狼，那妈的啊，不是这玩意儿，不是这玩意儿，而是德国他们自产的黄鼠狼步兵战车。对了，你们觉得有没有必要去做一期德国的黄鼠狼步兵战车的节目，这个我不知道，但是你看德国给的也是步兵战车了，它是战车，它不是那种人员输送车，这个东西过去在越南战场被叫做
战场出租车，这玩意儿是战车，完全就不是一个概念的东西了。过去的乌克兰军队是靠着从俄国缴获的 BMP 这种步兵战车来维持自己的一点装甲的这种包括这种对俄国的这种装甲的优势吧。但是到现在我们说这个随着美国西方盟友给到的这些步兵战车，包括法国会给到的轮式坦克歼击车，我们说乌克兰战场，这不是乌克兰最近说嘛，我们战争已经到了倒数第二个阶段，就是大举反攻。我相信乌克兰这次能够善用这个美军盟军给他们的这批武器，他们的反攻应该不会像俄国进攻巴赫穆特那么不堪。那么最近我得到的消息也是这个 M2 已经出现在了波兰，你看到没有，美国和西方盟国的一个特点就是我先做了我再说，它已经出现在了波兰，那么它距离在乌克兰大显身手应该已经时日不远了。那么就让我们等着乌克兰军队的反攻能够让俄罗斯再一次胜利转进式的大撤退吧。行，我们今天这个话题就聊这么多，谢谢大家，欢迎您订阅我的频道，再见。